焦点回到国内，来看到北北基桃地区发行的1200元交通月票，从7月1号就会登场。而目前的1280公共运输定期票只会贩售到6月30号，所以民众如果要用同一张卡搭车，必须要把原本的月票退掉，才能够再使用1200元的月票。那么台北捷运也表示，目前规划是在台北捷运、新北捷运、桃园捷运跟台铁车站的指定售票窗口贩售，民众也可以到台北市府转运站的悠游卡客服中心，或是一些国光客运的悠游卡加值机购买。而台北市政府规划从6月15号开始预售，不过还要等到公路总局的核定。晚间9点，邀请您与世界同步，60分钟掌握全球脉动。World News 9，陈雅玲世界晚报，给您崭新视野。